大家好，这里是疯牛爱世界。八戒嘉庆赶八戒嘉庆和珅死得更快，更何况嘉庆也轮不到和珅来八戒。首先声明一点，在嘉庆继位之前的绝大多数时间里，和珅根本不可能想到去八戒嘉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没有人知道嘉庆会继位啊。在康熙朝，由于皇子之间争皇位的斗争实在太过惨烈，导致最后的胜利者雍正帝心有余悸。他为了避免自己的孩子也陷入这样骨肉相残的惨剧中，设立了一个规定，秘密立储，不立太子，把继承人的名字写在纸条上，藏在正大光明匾额后面，等自己死了，大臣们把这纸条一拿，纸条上的人继位。但雍正的政策只执行了一代，到了乾隆帝这里出现了变故。什么变故呢？乾隆活得太长了。乾隆统治的前几十年，他一直遵守着父亲的规定，没有立太子。可是到了乾隆三十年之后，民间和朝野开始有了呼吁立储的声音，乾隆四十年以后尤其激烈。为什么呢？您老人家年龄眼看着大了，死把着皇位不撒手，万一您老人家哪天打巴一下死过去，大家心里没谱。到了乾隆四十三年，乾隆帝在民间呼吁立储的声音越来越激烈的时候，终于顶不住舆论的压力，于是他做了一个承诺，西皇祖裕政六十一年与不敢相比，若要穷苍眷幼，至乾隆六十年与寿八十有五，即当传位太子，归政退贤。什么意思呢？意思是康熙爷干了六十一年皇帝，我不敢相比，如果老天保佑我能干到乾隆六十年的话，那年我八十五岁，我一定在那年传位给太子，退休归贤了。这话说得很没劲，为什么？因为大家为的就是防止你突然挂掉后继无人，你说你八十五岁那年退休，那你八十五岁之前死了怎么办？问题还是没解决啊。但是这种说法却可以堵住所有人的嘴。为什么？因为天子万岁啊，我都已经做出了承诺，说我八十五岁就退休，你还要让我立储，什么意思？莫非你认为我活不到八十五？你要是这么说了，我活得到活不到不好说，你肯定是活不到八十五了。所以乾隆这么一说，大家也只好接着忍。乾隆的如意算盘是，康熙爷八岁继位，干了六十年，六十八岁驾崩。我二十五岁继位，古代还从来没有哪个皇帝活到过八十五，真要是有那天也够本了。退就退吧。乾隆万万没想到，他真的活到了八十五，成为了古代历史上最长寿的皇帝。乾隆活到八十五岁傻眼了，必须得退休了，因为十七年前立的那么大的一个 flag 在那呢，几亿百姓都看着呢。乾隆六十年，乾隆帝立皇十五子爱新觉罗永琰为太子，第二年继位为嘉庆皇帝。傻眼的不止乾隆，也包括和珅。为啥？你老人家倒是早说啊。嘉庆帝只是乾隆的庶出儿子，在众多儿子中也不突出。在乾隆的前几十年，乾隆前后偷偷立过三个太子，都夭折了。嘉庆也没有什么过于突出的事迹，和珅在早年间也不很确定他会是皇帝。那时候的和珅权势熏天，没顾得上稍稍嘉庆这个冷灶。在最容易巴结人的时候，他没顾得上。列位在与人交往中千万记住，雪中送炭远远比锦上添花有用。人在发达之后想要再巴结人是很难的。嘉庆继位了。嘉庆元年时，帝国权力最大的三个人，乾隆、嘉庆、和珅，心情都很复杂。乾隆的原则是死不放权，有鉴于他之前的太上皇过得都不咋样，所以乾隆为了给自己争取一个夕阳无限好，决定死都不放出手中的权力。嘉庆的心理是，他虽然想要权力，但封建社会的礼法限制，加上乾隆六十年来的树大根深，尤其是有和珅的掣肘，嘉庆根本没办法与乾隆争权。而和珅心情是最复杂的，和珅对乾隆是很忠心的，他知道现在是乾隆最需要他的时候。乾隆退位之后，和珅集吏部、工部、刑部、理藩院四个尚书于一身，加上军机大臣、翰林院长院，整个清朝朝廷一半的衙门在和珅手里握着。之所以给和珅如此大的权力，就是因为乾隆需要通过和珅来控制朝政，只有和珅在，乾隆的权力才能在。而和珅则被迫的被乾隆逼到了嘉庆的对立面。和珅是嘉庆争权的最大障碍，无论他有意无意，他都是嘉庆的眼中钉。
那么他能不能抛弃乾隆，转投嘉庆的怀抱呢？答案是否定的，因为那样的话，和珅是两头不讨好。和珅如果靠近嘉庆，乾隆察觉之后，势必要干掉这个叛徒。而以乾隆当时对朝廷的掌控程度，失去了和珅控制嘉庆可能不容易。干掉和珅个人还是不难的。更重要的是，嘉庆不会接纳和珅，因为我已经是皇帝了，权力早晚是老子的，不用你来送。如果乾隆要杀和珅，正好给太上皇送一个顺水人情，彻底清除掉乾隆朝的最大遗产。所以和珅只能一条道走到黑，死死围绕在乾隆身边。嘉庆朝的前三年，乾隆甚至连上朝都要亲自上。年近九十的乾隆坐在朝堂中间，嘉庆坐在一边，和珅站在乾隆旁边。之所以和珅要站在乾隆旁边，因为当时的乾隆已经口齿不清，他说的话只有和珅能听懂。虽然乾隆已经退位，可是一切的国家大事都由乾隆和和珅来决定。坐在一旁的嘉庆的心里是什么滋味，可想而知。好在嘉庆善于伪装，嘉庆刚刚登基时，和珅送给嘉庆一个玉如意，嘉庆收下后做出很高兴的样子，并故意在和珅的耳目面前写了几首咏玉如意。和珅听说后，轻蔑地说嘉庆不足与我斗智谋。不知道当他面对着嘉庆送来的白绫时，还会不会想起当时的这句狂话。嘉庆皇帝为什么这么恨和珅？要不是刘墉拦着，和珅差点被凌迟。嘉庆四年1799年的2月7号，退位四年的乾隆皇帝以89岁高龄在养心殿逝世，属于乾隆皇帝的时代彻底结束。乾隆是一个孝顺的皇帝，虽然他名义上是做了64年的皇帝，但是在他做满60年皇帝的时候就宣布了上位，按照他本人说法是他在位时间不能超过他的爷爷康熙的61年。乾隆宣布上位以后，任命了15阿哥永琰、嘉庆接班，但乾隆让位不让权，甚至连正殿也没让给永琰。当上皇帝的永琰住在了玉庆宫，即康熙建造的给皇太子胤禛居住的宫殿。乾隆赖着不走，嘉庆皇帝的身份就很尴尬了。作为儿子，嘉庆能做的也只是忍气吞声。这种局面下，按理说太上皇也好，皇帝也好，各大臣也好，各自做好分内工作也就相安无事了，毕竟最委屈的人可什么话都没说。但历史往往就充满了戏剧性，乾隆身边的老臣和珅站出来了，成了这个和平局面的搅屎棍。原本气氛就很微妙，偏偏和大人在当下摆起了谱。按理说聪明绝顶40来岁的和珅是最能看明白当下的局面。在这个局面下，乾隆召开群臣开会时，左右文武百官按理嘉庆皇帝是站在最前面的，却又安排和珅也站在嘉庆旁边，谈话论事又事事让和珅总揽大局。且先不揣测乾隆皇帝的用意，以上如果说乾隆冷落嘉庆，和珅也是公事公办，这也说得过去。但和珅又干了些什么事呢？首先，据说乾隆和嘉庆皇帝身边的太监宫女都是和珅安排的，和珅能够知晓乾隆和嘉庆的任何一举一动。文武百官中，除了刘墉和董诰、无不都是和珅的党羽。和珅甚至对身边的人说，嘉庆不足以与我斗智谋，私下里和珅被称作二皇帝。和珅的种种迹象表明，和大人是想上天当皇帝。在嘉庆看来，父亲乾隆无论做什么事情他都会尊重，但对和珅就不一样。如果和平相处，嘉庆正式上位后最多也就冷淡或不重用和珅，这事也就过去了。但和珅的行为非但越权，甚至还威胁到了嘉庆的安危。和珅的张狂自然有他的资本，朝廷的百官几乎都是他的人，家中的钱财更是比国家还富有。故事的结局我们不知道其中的具体细节，我们看到的是乾隆头天去世，嘉庆皇帝第二天就把和珅给拿下了，列下和珅20条罪名，并且定下的处罚决定是凌迟。嘉庆对和珅的恨是要一刀刀割下和珅的肉。嘉庆拿下和珅之后，和珅的全部家产被充公，超美的家产约8到11亿两白银，总资产超过朝廷15年收入的总和。而这一年和珅才49岁，可谓是正值壮年。和珅最后因为刘墉向嘉庆皇帝谏言，最后免遭凌迟，而是赐白绫自尽。试想面对羽翼丰满的和珅，嘉庆如果慢一点下手，结局很可能是被和珅拿下，这也不一定。